为什么有的人睡觉会打鼾？小朋友们，你们听过夜晚的小鼻子交响曲吗？当爸爸妈妈睡着时，他们的鼻子有时会发出呼噜的声音，就像在演奏特别的音乐。左叶正常呼吸的鼻子通道，右叶堵塞的鼻子通道。原来在我们喉咙里住着小门卫、扁桃体和小吊床、小舌头。当它们太累的时候，小吊床就会躺平，挡住空气的滑梯道。气流通过狭窄通道产生震动的示意图，就像吹口哨一样。当我们把嘴唇嘟得很小很小，吹气时就会发出声音。哪些情况容易引发打鼾？感冒时鼻子塞住，像小熊一样仰着睡，白天玩得太累了。我们可以这样帮助打呼噜的大人，像小树苗一样侧着睡，把枕头变成小山坡。请医生检查小门卫，就连小动物也会打呼噜哦。看看谁在演奏夜晚音乐会。